是要在家里再复习的话，应该不是什么太大问题哈。一到七次，今天第八次，一样第八次会放上去，那你就可以从第一次一直复习了哈，复习到第八次，OK，反复的在学习。我想你每一次看哈，都应该有不同的感受，因为你越学越多哈，你会知道哦，原来刚开始觉得很困难的东西，慢慢变得越来越简单。而且刚开始你可能只会用函数，可能函数很熟，VBA 不熟。慢慢你会发现，哎，VBA 好像比函数更好用。慢慢你就会不太使用函数，而使用更厉害的东西。慢慢甚至你会觉得说啊，好像学的有点不太够，会想要更上一层楼。为什么？因为你效率提高了，你感觉上还可以再学更多哈。不过我想按部就班啦，我们这种东西哈，其实不可能说马上学马上会。如果马上学马上会，那就没什么意义了，也没什么价值了。好，OK，那上个礼拜的话呢，哈，我们主要是讲到有关那个如何下载那个大乐透资料。哦，啊，这个下载大乐透资料里面的话，应该还记得吧？其实我觉得这是一个范本，也就是说，如果你要重复下载大乐透，总共50个 page，那你50个 page 如果一个一个都要手动来做的话，可能要浪费很多时间。所以我们做了几件事情哈，我想应该忘得差不多了，好，而且我建议你们除了下载大乐透哈，像威力彩什么金彩五十一堆，或者网络上的资料，你可能工作上啦用得上，你就可以来改变一下。那当然我们是利用什么？第一个录制剧集，下载第一个 page。那我们知道说那个第一个 page 到第50个 page，其实你可以写一个回圈，for i 等于1到50。然后一个 next 里面的话呢，让它 repeat 哈。第二个就是说你要下载，啊，下载的位置一定要往下，不然它一直 A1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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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那一盖过去，所以你要把怎么样那个向下追踪写到 A1 那个把它取代，就一个 R 的变数，哦，改一改，哎，大概就差不多了，大家应该有印象，只是说叫你要哈，无中生有写出来可能有问题，不过没有关系，云端上哈都有。我们上个礼拜、哎、上次讲的在哪里呢？在数学函数里面，你可以看到这边就有一个叫大乐透历史资料下载。那我刚刚讲的所有一切，通通在这里，而且有画面有图啦，哦，还有完成的程式码，好，所以如果有时间的话，可以自己再玩玩看。哦，这个应该都很完整的哈，所以你就自己再把它做一遍啊。底下还有大概什么？就是资料剖析吧，哈，还有因为它这个中间有逗点，我们要把它剖出来。那其他还有像，甚至更厉害，求出那个前七名，你就知道历年来大乐透哪些号码其实出现几率最高，甚至后面我还衍生的，我们是练习题是下载到同一个工作表。那如果说你希望下载到不同工作表的话，底下有延伸性的，不过这个我想还是看。自己有时间的话，好多多练习。下载一页新增一个工作表，下载一页新增一个工作表。那有新增就会有删除，你可以把它全部删掉，重新下载一次。1到50 page，它就是下载一页帮你新增一个工作表。哎，怎么做？哈，下面其实有。好，那你如果有兴趣，同学可以自己玩玩看。另外还有什么？增加状态列，因为你可能要下载很久，50个 page 哈，可能一页也许1秒钟，你就要50秒。那如果说使用者一直看你那边转圈圈转，可能以为是宕机了，好，那怎么办呢？你尽量让他知道说，哦，你下载的进度到哪边的，有没有？这样的话呢，他会感觉一目了然，哦，所以这个我想也都是之前都有讲过了啊。至于哈，要怎么样把它做出来啊，其实真的要花一点时间，感觉其实哈并不困难，难的我觉得就是要动手，哦，我发现哦，什么时候你学会了？就是你愿意动手的时候，你就学会了，哦。因为很多人其实会觉得啊，奇怪，这东西好像很困难。其实我觉得啦，像这种东西，你动手做过一遍，你就会了。那你就把它多做多熟哈，以后的话，我想就会很快的上手了。那今天的话呢，也许哦，我们接着继续来看那个检视与参照，最后面有一些练习题。那我们前面有针对那个检视与参照的题目呢做练习。那今天的话，也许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一题哈，就是综合练习的第二题。这一题的话哈，里面大概有这些了哈。那主要就是第一个，我们就是开启那个外部的档案，因为这个是题目档。那外部的档案在
一样在那个范例档里面有一个题目叫做最下面这个叫股票的配股数量统计表。好，那请各位把它打开来。那我希望怎么样呢？一可以快速的做出这些结果，但这些结果的需求啊，其实就是在另外一个档案这边了。因为你干脆把这个图档复制一下，好，你可以把它贴到哪边？贴到这个旁边好了。因为那个就题目了啊，只是说把它分开了，然后这样不好阅读。也许你可以把它贴到这边。那基本上哈，我们会需要做几件事。第一个，一就是建立那个范围名称，也就是那个名称哦。那配合 F3，以后就是你存取那个范围就用 F3 来做。那会需要建立几个哈，包含就是这个第一个就是 C1 就是总发行股数哈，G1 就是分配盈余，然后还有一些其他的。还有这个配股数量嘛，等等的，所以第一个部分就是做那个名称。那我先做一遍给各位看一下哈，这个所谓的名称里面有哪一些哦？第一个，请你在名称管理员里面先把这些先删掉好了。我们让这些名称管理员里面呢全部空白，我们从头做好了，不然它好像有一些已经帮我们做了，那有一些没有帮我们做，可能会混。那我们干脆重新再来过好了哈。所以第一个的话，我们要做什么？这个是总发行股数，所以呢，我要把这一个储存格给它一个名称。那最快的方法就是，你可以这边有个定义名称，那你从这边也可以定义，这边也可以定义啊。这个好处就是点下去哈，它会帮你把总发行股数的名称带过来，按确定就可以了。好啊，你会发现这边也会有一个名称，这边的话就是总发行，你可以这边输入按 Enter 也可以啦。不过我发现应该是定义名称比较快，分配盈余一样，按下定义名称。它会把分配盈余带过来，所以这个名称就叫分配盈余。再来的话呢，把股东姓名一直到现持有那个股数排名哈，底下的范围，上面是名称，下面是它的资料来源。那还记得吧哈？如果你这边有总共有8个栏位，一次要全部做完，最快的方法就是有必要先放 A3，Ctrl Shift 向右向下。那选的时候记得哈。一定要选到上面的名称，再到从选取范围，建立。那它的名称在哪里呢？顶端列有没有？它就会自动怎么样，帮你把上面的名称，上面是名称，下面是范围，自动建立。OK，那这样的话很快哦，工作里面蛮多地方都这样做，因为一下子的话就可以全部建立好名称了。好，OK，按一个确定。那确定之后的话呢，那我们就一、二，然后加8个、10个了，所以你可以从名称管理员看一下，这边的话啊就会有这些啦。股东姓名的话这一个，那你会发现它对应到的就是这个范围，好，然后其他的话原有股数这一个哦，它就对应到这个范围，自动帮你建好了。那再来还有呢，建立2个，一个是配股数量表，配股数量表的话哈，请特别注意啊，你干脆我觉得最快的方法就因为我要对应的是这个范围。不包含栏位名称的下面范围，那当然这边的话，你可以定义名称，不过你还要打几个字，所以最快的方法，我教各位偷懒的方法，点2下，Ctrl C，好，那这个地方呢，就几个方法，要不就是你从定义名称贴上也可以，不过我发现从这边好像会比较快一点点，你 Ctrl V 吧，好，Enter 就可以了，好，这样也可以定义名称。那为什么你会想说，老师，那你怎么用这么多方法啊？我用的方法是哪个方法最快？那用那个方法。好，你不要说你只会一种方法，或者说你很多种方法都搞混了。反正我们主要的目的就是定义名称。那这个税率表一样，先点它2下，Ctrl C，然后不包含栏位名称的部分哦，把它定义一个名称。好，那贴上好了哈，Enter 过就可以了。所以我们已经定义了12个名称哦。好，应该还记得吧？哈，就是上面这边一个总发行股数、分配盈余加8个栏位，加配股数量表、税率表。好，那我们有12个范围。那你想说这12个范围要干嘛呢？其实就是要把这后面这些栏位里面的东西做出来。为什么？因为这个后面有题目哈，题目就是说分配股数是什么呢？它就是要我们用业绩。去搜寻配股数量表的配股数啦，实际上就是说，你的业绩是1450万，那你应该配多少股数呢？配的股数应该是1000到2000，
那配这么多股，那这样你不可能说你啊，Ctrl C，好，然后呢，把它什么到这边 Ctrl V， 那不对啊，你如果每一个用看的，那你怎么永远做不完？所以这个时候怎么样，就必须用 VLOOK 函数去帮你查哦。那现金股利啦、税率这些其实都一样，只是说哦，它有个好处啦，以后呢你要去找配股专项表，记得按 F 3哦，就可以取得那个名称定义了。来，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 那这个好处主要是哈，利用就是定义名称配合 F 3的快速键哈，那可以怎么样呢？有点像是把那个范围当成是关联式资料库啦。哦，我想各位有用过资料库的话，应该有概念。资料库里面都现在都 relation， 就是关联式资料库。那所谓的关联式资料库的话呢，其实跟这个有点像 ，VLOOK 函数有点像，也是帮你查资料，去帮你把资料关联过来。 好，所以这个 VLOOK 函数的概念哈，为什么配合名称定义？因为两者配合在一起，就很像是在资料库里面的关联式资料库的应用。哦，也就是说啦，其实这边的话就是把那个 Excel 拿来当资料库来应用。OK， 所以这个概念如果有的话，后面的题目应该很快就可以做完了哈。所以请各位先试试看哈。